梦见别人的孩子死了。怀有身孕的人梦见别人的孩子死了，可能预示你会生个男孩，若是秋天生产则会生个女孩，但要慎防意外伤害。谈婚论嫁的人梦见别人的孩子死了，可能说明双方的意见不合，观念不一致，也无法成婚。创业的人梦见别人的孩子死了，可能表示你会说话不守信，会遭到朋友背信而遭损失。准备考试的人梦见别人的孩子死了，意味着你的初试不利，再来一次也许成绩会好一些。打算出门的人梦见别人的孩子死了，如果冬季出行则不利，春夏季出行会比较顺利。